如果下次毫无遗憾，这次还要错过吗？生活日复一日，周而复始。我的生活还好吗？我的生活还叫生活吗？每天的留学工作到结束后，无聊只能去喝酒唱歌。明明想做的事情有很多，却因为周围的朋友志不同，也道不合。时间很快，世界很大，丰富美好的生活需要我们自己去探寻。将来回看时，但愿不留遗憾。身边不要只是相同的人很多，到青涩时只剩自己一个。何不学做咖啡，学做调酒，学做烘焙，学玩摄影，或教别人化妆，或做适合自己的护肤品，做一款首饰，或一首自己的流行歌，学玩潜水，学开飞机，也可以打个彩蛋，试驾个跑车，亦或是学弹钢琴、吉他，或是舞蹈，也可以是打鼓，约一场不一样的攀岩局或跳伞局，更可以是学习局。没错，在我们此刻正处在的这个看似平淡乏味的社会生活中，就是存在这么多我们都还不曾知晓的精彩。它像是另一个世界，我们期待向往，却又赶不知去向，而是一点的迷惘便在当下的舒适圈里逐渐吞灭了几乎我们所有的梦想。而从前萌生的哪怕只是一瞬的想法和激情，却有种被慵懒或繁忙的时间悄然冲走。而等到下一瞬，爱来了。怕只是遗憾，别再错过这个一瞬，别再做的下个遗憾。